JC Conf 2018精彩议程，由 Soft Leader 松林科技保险核心系统领导厂商 ，OS 号召各路顶尖人才携手放眼亚太 ，Line 拉近你我的距离，赞助为您播出。大家好，那今天由我来代表来 Line 来就是宣传一下我们的征才资讯这样子。对，那我是从 LINE 福康的开发医师来的。对，那首先这个数字想给大家知道一下，什么时候1700？对，我们大家觉得什么数字？1700就是代表我们现在在 Global 里面所有的工程师的数量，所以是今年我们四月在韩国办的 workshop 时所的，也就是参与的工程师这样子。所以我们整个全世界呢，现在包含所有国家加起来是1700个人。那这是我们现在主要的开发地哦，就是有日本啊，然后韩国啊、中国啊、台湾啊，还有越南、泰国跟印尼。那日本的话呢，最近在六月的时候也有那个京都的据点，所以在日本的话，本身就有东京、京都跟福冈。那我现在在福冈担任市长这样子。那我的目标呢，在于我们希望在未来可以达到3000人的规模，就是所有工程师能到3000人的规模。那在讲3000人规模之前，想顺便介绍一下关于我们的工程师的文化。那希望大家能有兴趣，就是能跟我们多多交流，或者是未来不一定现在，但未来对我们的公司有兴趣这样子。那为什么我们需要这么多工程师？第一个就是大家知道 LINE， 我们希望能成为一个 portal， 然后我们希望做 service 跟 service 之间，就是人跟人之间、人跟 service 之间、人跟企业之间、人跟情报之间，能做更贴近的就是提供这些更贴近的资讯。所以我们在各种不同领域啊，然后各种不同的技术上，就是 service 上，都需要到很多一些工程师来这些开发。那最重要的四个，现在我们最注重的领域就是第一个是 LINE Platform， 这种本体的部分哈。然后 Clova 就是在日本已经展开了，在台湾还没有，但是在日本跟韩国有那个就是 AI Speaker。然后还有 Pay 跟 Finance， 那大家知道 LINE Pay 台湾最近也有上线了嘛？那在日本呢，未来我们也专注在 finance 上，然后一些 Bitcoin 相关的 ，Bitcoin 吗 ？Blockchain 相关的，然后另外还有 Family Service。那就像台湾有一些 Service 是像说 Line 的那个 Today。那在日本的话，有更多那种对于自己日本 local 的 Service， 在泰国也有他们自己 local 的 Service。所以在我们的公司目标上，就有这些领域要发展，所以才需要这么多工程师。那介绍一下我们工程师的一些文化这样子。那这是我们最重要的三个，就是重点所提到的一些目标，还有希望大家工程师能达到的要求这样子。第一个是我们，因为我们是做 service 的公司，基本上我们也不是只做纯技术东西，我们希望能做 service。那做 service 重要一点就是，我们希望你是一个开发者之外，你也能是一个用户。那你能了解说，用起来哪边能用啊，哪边不好用？那你能用当事者的意识去修改它这样子。然后第二个是 trust and respect， 就是我们像工作上你是自动自发的，那自动自发的话，你会得到你去决定做一些事情，然后得到回馈，那你互相尊重去做 feedback， 然后再做下一步的改善这样子。然后第三是 be open， 刚刚说的我们已经跨国了，有那么多据点，所以基本上我们跟各种工程师讲话的时候都是就是有不同文化的人啊，尤其像我在福冈，那我们那半数的工程师就是都不是日本人就是了。对，那我们希望这是一个很正向的循环，你能相信别人，然后你能尊重别人，然后你能持续的开发，自动自发，然后拿到好的 feedback， 正向的一些 feedback， 然后把你的设备做到最好这样子。那除了刚刚讲的之外呢，我们也希望大家一个特质，就是就像大家今天参加研讨会一样，我们希望大家能做到说，就是对技术有兴趣。那除了做好的公司之外，重要的当然是对技术啊或什么都有广泛的兴趣，那就能成为就是我们希望我们工程师。而且未来如果有人想加入我们，我们希望都有这样的特质。对，那最后的话，总结就是，我希望呢，就是我们希望不是我想，我们希望呢，大家不只对我们工作有兴趣，对我们的 SDK 啊，然后像我们的工具啊，都是有兴趣的都欢迎跟我们交流。我们今天在外面有个 booth， 所以不管是来 LINE 的台北啊，或是 LINE 的日本啊，都在热烈征才。而且欢迎跟我们工程交流。我们今天现场来了不少工程师，就看我们 T 恤啊，然后一些人没有穿 T 恤，但是也在现场，所以欢迎多多交流，谢谢。